这个头顶车座子、尾带鸡毛掸子的家伙，就是美洲5大猛兽之一——巨型食蚁兽。它是美洲大陆居民因其奇特的外形而火爆动物圈。巨型食蚁兽体长1.5至2.8米，重40至60公斤，全身覆盖浓密的毛发，尾部毛发尤为茂盛，头颅长达30厘米，但它的眼睛、耳朵、嘴巴都特别小，嘴巴张大也只有1枚硬币那么大。出人意料的是，这么小的一张嘴里却藏着一条60厘米的长舌头。我们吐舌头是这样的，略略略，它吐舌头那就是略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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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个没完了。巨型食蚁兽是当地有名的白蚁猎手，在南美洲草原中遍布着一个个2米多高的土丘，非常壮观。每个土丘中生活着数百万只白蚁，每天都会生产出数千只幼虫。它们在白蚁女王的奴役下，不知疲倦地建造着一幢幢摩天大楼，来抵御捕食者的攻击。但这并不能阻挡食蚁兽狩猎从气味开始。这位猎手拥有比人类强40倍的敏锐嗅觉，它可以辨别土丘里的白蚁种类。一旦嗅到自己喜欢的白蚁气味，便会迅速伸出锋利的前爪，刨开土丘，直捣黄龙。没有一座土丘能够承受这么狂野的攻击，很快，铜墙铁壁便土崩瓦解。然后巨型食蚁兽便会展开它那条带有钩刺的长舌头，以每分钟约150次的速度进出，在蚁穴中来回扫荡。舌头上面覆盖粘稠的唾液，很轻松的就能粘住白蚁，每一次投掷都能满载而归。巨型食蚁兽每天能吃掉3万多只白蚁，白蚁是它能找到的蛋白质最丰富的食物，但它不会赶尽杀绝，会特意留一部分白蚁让它们再次繁衍，让食物得到最大限度的供应。只有这样才能做到取之不尽，用之不竭。